藏，你快走吧，此人是冲我来的，走啊！冥王暴烈无端，我早就想教训他了。你放心，我不会有事的，在这等我。堂堂冥王，为何要抓捕一个渡川者？你是什么东西？胆敢这样过问我？我在这里800余年了，从未有人追捕过我。今日如此异常，这背后一定有人指使。你快走啊！你果然是有同谋啊！金银符为天界之物，你到底与天界何人私通？原来冥王只用左手出招，是怕被人看见这右手的反噬之招。这便是你追捕严旦的理由。这具身体终于要归我了！快把四眼河灯给我！若再出招的话，便会反噬入魔。他竟是青离应元帝君。一藏，发生什么了？现在怎么了？我没事，你放心。等我。堂堂叶忘川之主，私照名利，屠戮生灵。今日便将你拿下，罚当其罪。奇药金印。帝君，小王也是受人蒙骗才出此下策。帝君，饶了小王这一次吧。奇药金印乃是湾云帝君的法器，你从未与他交过手，说，怎会身负此伤痕？仙魔大战之中，小王曾被湾云帝君重伤，难道帝君不知道此事吗？殿下，魔族叫我们在此支援，可他们偏偏迟迟不来，莫非是前方战事不利，撇下我们自己跑了？我早便觉得朔华长老不可信，说让我们坐收渔翁之利，天下哪有这等好事？说不定他们是叫我们替他们送死。冥王竟也参与此战，同魔族沆瀣一气，务必上报仙界，由帝尊降罪。邪神已死，乱臣贼子，速速投降！邪神死了。帝君恕罪，小王是受那邪神的蛊惑，一时鬼迷心窍。小王向来效忠仙界，万年以来从未有不臣之心呐，请帝君饶过小王吧。战况已传遍仙界，帝尊也已下了明示，据说是邪神玄香
趁三大帝君与基督仙君不备，将大军引入了魔巷之中。若依你所言，3位帝君已经将玄香诛杀，魔界定会溃乱，再无刚鼎之人。那3位帝君又为何会战死？小王不知啊！小王自战败之后，便被天兵关押至天牢。战事结束之后，弟子念小王是初犯，也没有酿成大错，所以罚了小王的万年修为，流放至夜王川。自此，小王连年加倍进贡，对天界诸仙那是恭敬有加呀。小王绝不敢隐瞒帝君。仙魔大战，冥王所言，怎会和天使记载说法不一？难道当年仙界伤亡惨重，另有隐情？待本君事毕，再来审你。严大，放手吧，乙藏。冥王想要杀我，你若是再阻拦的话，会危及你的性命。我唯有向川水走去，待天明雨灭，方能够让你安生。严大，你别着急，我知道方法可渡忘川之水，能直接将你送往凡界。难道你宁可葬身于此，也不愿去往凡界吗？是。要么亡，要么死，不然身处何处，皆是无尽忘川。真是没用啊！那人不过拿走了你半颗心，难道就算灰飞烟灭，你也忘不了他吗？严大，你承不住这些痛的。这世间种种痛楚，我都承受了。剜心、泪行，了无桥下撕身之痛，明火灼灼焚心之苦，皆不若一次心死。我定要忘了他，我绝不回头了。严大，你当真想要忘记这一切吗？是，我为他痛太久，这一次，我想求一个解脱。先前承诺，皆未做到。这一次，我最后能为你做的，就是完成你的心愿。
此中消除记忆之法，因规条苛刻，古往今来无人成功。若你执意相忘，我便好心接身，全力以赴。忘川之水，灭情绝爱。若有执念之人，苦毒忘川而不果，便以此法处之。炼长下骨，取川中水，其道上灰，化为绵衣丹。供奉明历，求焚心火燃至丹城。你并非冥王，来者何人？天界中人，即是从权，特借冥王身份，号召明历，借焚心火一用。可有供奉？很好，你可比那个老朽有用多了。借此火者须见真心，你为何事所求？故有困身忘川，我想借之其力，以念心安。其心不诚，我辜负此人，情已难还，只求舍身相救，以慰心安。并非真意。此人是我心中所爱，奈何情深缘浅，终有一别。唯愿他前尘散尽，生生世世自在快活。此乃真心。强行消除记忆，身体易受痛楚。陈华曾有疗愈之效，你带上它，当能舒坦些。以焚心火烧去相忘者与其执念人情系之物，便可轻断一绝，前尘尽忘。东西还来。哦。
情断义绝，再难相守，连我对你的最后一份心意也留不住了。原来要你忘记我，我也会这般痛。经过自己的分一半出去，都怪时光风絮，红尘沙一吹，相遇相自涌入潮汐，频频问起，情之所起。应元君，好美的星辰啊！应元君，别走啊！守着春秋来去，一往而深，向你迁徙。美在沉香人迹，尘埃落地，仍有期许。听闻良辰佳句，两人美景总相依。风凉半醒，冰深一地，不放肆于大梦不息。就往浮云照着。若是拉住我，你便要再历一次这心死之痛。放手！我做不到。我们终究是陌路人，你在执念什么？尘世相逢一遭，我爱过，痛过，已经足够。可是你何曾让我见过你的真心？你情根深重，旧义难消，唯有分断情根，抹除你对我的情谊，方能彻底消除记忆。我已自证我心，断念吧。
你往日心愿是成为一个自由的凡人，可唯有渡过忘川，才能化人。既然我强行分断你的情感，抽离你对我的情爱记忆，若不凌厉护体，只怕你难以承受，便只能让你化为妖神，离开此地。妖类无拘无束，你可在凡间做一个自由自在的花妖。往后之路，我已无法相伴，只愿这尘花残在凡间相随，护你周全。前尘已了，他们也不该再留于世。你是忘记，可我再也忘不了了。冥王印记一事还有诸多疑点，需尽快审问。竟能伤我仙灵，此人绝不简单。他在拖延时间，难道是想调虎离山？竟碎了他的名单。为了封口下手如此狠绝，当年仙魔之战定有隐情。如今基因符已死，冥王已出，此人定已藏身。若要理清真相，揭露他的身份，
我要从魔族查起。燕丹，我始终都知道，抵押相伴之人是你，剜心相救之人是你，而我心中的人亦是你。哪怕你怪我、恨我，我也不能看你受刑罚而死。燕丹，对不起。雨墨，燕丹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是被禁足了吗？燕丹，你怎么会被伤成这样？哦，是昭兰，是昭兰，帮我破了火德元帅的结界。趁现在没有人，我们赶快走吧。你疯了！天牢你都敢劫，你不要命了？我记得之前你对我说过，让我一直孝敬你到老。现如今你有难了，你伤成这样，我怎么可能坐视不管呢？燕丹，你之前受过那么重的伤，我看到心里有多难过，你应该是知道的。在这个时候，就算有1/1000的可能，我也必须不能让你有任何的伤害。我不能走。若是我现在走了，便是负罪潜逃，便是证明那个毒真是我下的。我现在只有留在这里，才能证明我的清白，所以我不能走。可是这样，可是什么可是？你放心吧，应渊君已经答应我了，他说他会让我下到凡间，并且保住我的性命，让我顺利离开天庭的。他当真答应你了？当然，之前帝尊不是也首肯过吗？说可以让我代替姐姐下凡历难。雨墨，凡间我还没有去过呢。这样，你先替我下凡，帮我找到一个青山绿水的好地方。待我下凡之后，便去找你会合，好不好？不行，3日之后，你在天星台等我。无论怎么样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再受伤的。等你身体恢复之后，我们2个再一同下凡。就像那个戏折子当中写到的，我们做2个侠客，游历四海，普度众生，怎么样？好啊。哦，对了，
严淡，蛋炒饭。你与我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便吃的是这个，没想到你都会做了。不管是第1次，还是往后的第100次也行。每一次和你吃夜宵，我都会记得。雨墨，啊，我很开心能喂到你这条肝胆相照的小黑鱼，也很开心能够跟你成为朋友。我也是。快尝尝吧。怎么样，好吃吗？雨墨，对不起。帝君，这严旦虽为低阶仙士，可却是天庭重犯，理应严加看守。这万一有什么差池，本君亲自押送，不会有差池。时辰已到，将严旦押往天刑台，无关人等暂且退下。我真的没有下毒，别人信不信我无所谓，你可不可以信我？火刑之下，严旦尚有一线生机，总好过刑罚加深，不死不休。事已至此，天条庄严，此法你不得不受。所以你把我所有的用武扔出了延续天宫，今日你要亲眼看着我受罚。你不止不信我，你已经厌恶我到这种地步了吗？本君心中只有法度，没有欢喜与厌恶。今日所为是依法惩戒，你到了天刑台自会明白，莫再执拗了。原来，无论茅屋相守还是天宫相伴，皆是错付。何止是你认错了我，我又何尝看清过你？倘若有一日，你的眼睛可以看到了，你是否可以认出我？我会。但不会有那日了。我不管，我就当是你答应。若有一日你认不出我的话，我便会一脚把你踹下了无桥。这里便是了无桥了。
火贤不过是小成大器，并无性命之忧。可若在此纵身一跃，就会魂飞魄散，才是不值。帝君以为他们纵身一跃，是为了逃避刑罚。他们不惜一死，是因为在他们心中认为情爱无罪。严旦，辱没天条是极刑之罪。我的罪难道还少吗？我没有下毒，却被判了下毒之罪。而如今，我生出了情念也是罪，可连我的不舍和同情也是罪。我想问问你，到底是我严旦罪恶滔天，还是这天条荒谬可憎？他居然生出了情念！你一个仙龄短浅的仙士，知道什么是情爱？不要在此胡言乱语。没错，我虽然是一朵小小的汉丹，可也比你这高高在上的帝君懂得什么是情爱。你曾经说过，若是有一天我动了情，你便会亲手杀了我。如今我已经动情了，你为何还不动手？帝君，此女言行狂悖，冒犯天条，实不能容。别动她！你有任何话，等受刑之后再说。我想问你，你是堂堂的帝君，你走过3界万年，俯仰一世，在你的心里，难道没有任何人、任何事让你心动过？想让你摆脱这天条的束缚吗？严旦，你想要的答案没有你的生命重要，你明不明白？可我现在就想知道这个答案。无论是在延续天宫，还是在地衙的茅草屋中，无论是何时、何地、何情，你有没有过片刻的动心？体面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情字落晚香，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，遗忘岁月凉，洗尽纤尘。我已心绪苍生，你依稀模样，再也容不下其他。轮转中为思念疯长，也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纸落花中。姻缘，这天星台我为你上过1次，绝不会再上第2次。沉香染明灭，灰屑散不尽。前尘空断肠，相思了无依。
早知如此，宁愿邯郸之花从未开过。真是疯了！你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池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愿潇洒不敢动，梦中有两人与共。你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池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愿潇洒不敢动，梦中有两人与共。与君别后一生，我山川一程，山海无路万心中。与别不休，几时共烟火岸上有白首，一朝天涯傲红豆，去到人间尽收好时候，肝肝再开人厮守。颜淡呢？颜淡呢？颜淡仙子跳了了无桥。堕无桥者，轻则仙灵破碎，仙根永断，再也成不了神仙；重则魂飞魄散，灰飞烟灭。颜淡！这到底是怎么了？帝尊得知应渊帝君也跟着跳了了无桥，大怒，亲赦结界，下令从此无人可踏上一步。这都怪我。若是我早些时候发现你的异样，带你离开了，这一切都不会发生。颜淡，你放心，哪怕天涯海角，地狱深渊，我都一定会找到你。
应元君，我只是暂时为你留住些许仙力。如今你的仙灵已碎，恐怕无法重新修补。帝君方才在桥上说的已经够清楚了，为何还要跳桥救我？帝君不必做着没有必要的损耗。我知道，你不主动与我相认，是因为在保护自己的姐姐。原来你知道那个人是我。原来你还记得我们的约定，你什么都知道。为什么刚刚在桥上，你要说出那么决绝的话？如今你的仙灵已逝，仙根尽毁，恐怕无法再回天庭。我只能将你送到这里了。叶王川，所以你不是来找我的，你是来送我的。神仙不得有情，这是天界之人的宿命，任谁都无法摆脱。即便我认出了你，但天规在上，绝不可违。好，既是如此，你为何要随我跳下了无桥？你为何要舍命相救？你为什么一次次把希望摆在我面前，却又在我面前亲手摧毁它？我这双眼睛，这半颗心，都是欠你的，我还不完。你欠我的何止这些？还有这个。小梦蝶是天界禁物，本就不该存在。当初在地崖，你以沉香明烈来劝我求生。燕丹，你可知道还有另一重的禅意？有形的相体，无形的相遇，这都是它的本质。而它的本质，既是色，也是空。成形，便是缘起；化相，即为缘灭。我明白了，是我们的缘分已尽，是时候抽身了。生有生界，死有死国。死者之地，化为忘川。我是这里的民差，已葬。姑娘私入此地，魂魄受损，只有渡过夜忘川，抹去前尘，方可踏入黄泉道，离开此地，化为凡人，进入凡界。姑娘的渡川之路，此后便由我来指引。
若是渡不过呢？我在这当差已有数千年，大部分人当日便可渡船而去，但也有很少一部分人无法很快忘却前尘。若当日无法渡过，便先在客栈处歇脚，翌日再行渡船。每个渡船者手里皆提有一盏明火灯，灯中承载着每个人的记忆。当你踏入忘川时，灯便会亮起；当记忆忘却之时，你手中的明火灯便会熄灭。当我跳下了无桥的那一刻起，我便已经做好了九死一生的准备。若是有一线希望能够活着，那我便要忘记你，忘记这段情，重新开始。你不敢承认的，我偏要让你记住。欠我一份情，作为补偿，我要你亲眼看着我走进夜王川，亲眼看着我把你忘记。燕丹，对不起，原谅我方才在简身施下障眼法。只有这样，才能让你彻底死心。先生，您并非渡船人，沾染燕王川煞气，与仙体无异，还望移步。待我送走的，我自会离开。踏入忘川之人，唯有忘却前尘，才能进入黄泉道。先生若一直守在这里，那位苦主怕是难以相忘。这是我唯一能为你做的了。帝孙，今日可真是热闹啊！先是天兵来报，一会儿监刑官来问话，众仙家也是纷纷上奏。你来也是为同样的事情吧？应渊违反了天规，私入夜忘川，前来领罚。你还知道领罚？大战方息，万物百废待兴。你身为帝君，理应成为3界的表率，而你呢，带头违反天条，该当何罪？应渊之罪，辜负了帝尊的厚爱。哼，行了，起来吧，起来。好了好了，幸得你及时回归，并未闹得人尽皆知。此事吾会派人处理。
你去死过吧。帝尊不必为我开恩，应愿自请领罚，望帝尊成全。参见帝尊、帝君。宁元君，你如此高的法力，何人能把你伤成这样？元帅不必担心，我已无大碍。哦，没事就好。哎，怎么回事啊？本帅早早的就来天星台等候，为何迟迟不见有人前来受刑啊？元帅久等了，受刑人已经到了。嗯。应元，你选择刑罚可知后果。大战方止，九重天仙脉凋零，只剩你一位帝君了。帝尊放心，应元已从战场上偷生，便不会自强寻死。但我既犯下此罪，何该受之？我会自量先例，留下残命，为天界尽责。请帝尊奖罚。帝尊，昔年我在帝君座下侍奉，亲眼所见，帝君奉公克己，万年如一日。此番帝君绝非故意忤逆天规，请帝尊宽恕。帝尊，应元君也不是犯了什么天大的罪责，更何况昨日我已答应他将免责天书赠予他。帝尊，此事就此休止吧。元帅不必为我求情，是我犯了错，有负帝尊教养之恩，愧承同僚众先之厚望。更是辜负了他。不知轻罚与剜心，哪个更痛？帝尊，帝君如今这般，皆因那个严旦，求帝尊消去帝君对那个仙士的记忆，根源尽灭，便无犯戒之说，亦无需再罚。帝尊，望您体恤帝君向天界尽忠万年，莫要让他再受此折磨。吾已取出你部分仙意，待其散尽，
你便会忘记此女，之后刑罚自会解除。褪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会走出一滴泪吞海银浪，执迷于遗忘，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身旁，回过头为我生遗忘。催眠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情字落晚香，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，遗忘岁月凉，洗尽纤尘人流，你依稀模样，轮转中为思念疯长。一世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曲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敢萧瑟不敢浓，梦中有两人与共。君别后一生我下转一程，山海无路万心中，欲别还手几时都不够。别走，燕德。岸上有白首，一朝天涯熬红豆，去到人间尽收时候。你居然将此女的记忆锁进了仙灵之中，为何如此执迷不悟？帝尊，我不愿意忘记她。今日之后，我会摒除杂念，一心守护三界生灵。就让我任性这一回吧。勾起蓬莱劝人间客，好吧，既然你如此执拗，吾便成全于你。望今日之后，要记住帝君之责，万事以三界为重。伫立的悲心，梦蝶梦秋水，万劫终不会再流到掌间来。恭送帝尊，本帅定在此好好践行，请帝尊放心。给我把苦那一位，都应战于苍生同悲。3000浊浪摧，心不染成灰，山甘云干碎。我
看不破地居天规，造红尘不须百转千回。浮花开，望年岁，空有人猎无一归。千江有水千江醉，为轻狂为恩义奉陪。如此重的刑罚，换旁的神仙早已魂飞魄散。应元君怎么和严旦那丫头一样的倔呀？赶紧把她扶回宫中，让她休息吧。是。可错过，可扬回，放左右情人的悲。去吧。明差，叶忘川和对岸究竟有多远？心有执念，则无边无际；放下了，却也不过一步之遥。我已经走了10万步，每一步我都告诉我自己马上就要忘记了，可是到现在，我始终都没能忘记。自我当差以来，见过忘记前尘最久之人，不过短短7日。苦主可先在客栈住下，多试几日，便可度过。我真的能度过吗？这身旧衣该如何处置？都损坏了，不如送去焚元炉烧了吧。去吧。是。要不请为天一来看看？帝君的伤势刑罚，怕是不好让人看见。那该如何？帝君先例四散，难道我们要坐视不管吗？帝尊。你们这几日好生看护帝君，报还之后切莫沾染炎火之气，否则精气错纵，轻则昏睡100年，重则零碎命运，凶险万分，务必当心。是，多谢帝尊出手相救。无来过之事，不必告诉帝君了。
参见帝君。你是不是烧错东西了？没有啊，里面都是破损之物。帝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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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帝君呢？帝君跳进焚元炉里了。帝君，不可以沾染炎火。帝君，不可。焚元炉的火是不可熄灭的。帝君，帝君，帝君，帝君。帝君，帝君，帝君，精气溃空，元灵聚散。帝君，您方才好不容易才恢复一些仙力，这如今，帝君，跟我们回宫吧。我去请天医。不必，我现在遭受的，那是我自己该还的。延续天宫，天界人心向往。于我而言，那不过是牢笼一座。我活了这万千年，从未有过这么开心的回忆。从今日起，我自请离宫。再不是庆历帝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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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帝君。帝君。以往总是你点灯相守，如今换我守你。应元君，你之前答应我的，
等你眼睛好了以后，便跟我一起赏花，不许食言啊！你不敢承认的，可我偏要让你记住，你欠了我一份情，我要让你亲眼看着我走进夜王川，亲眼看着我把你忘掉。此时此刻，你已经彻底将我忘了吧？哼！严丹，别走，严丹！我欠你的，还不清。疯了吗？你想暴露九七的身份？你看，那灯还亮着，应渊一定在此。严旦为他剜心跳桥，命悬一线，他却独居于此，清闲自在，如此寡情寡义之人，你要如何忍他？并非如此。严旦在上天刑台之前，帝君为他找来了免责天书。帝君他从未想过要伤害严旦。如此高高在上的帝君，随便他赏些什么，我们便要感恩戴德吗？别忘了，是他逼严旦上了天刑台。帝君若真是个虚伪小人，又怎会违反天条，跳桥去找严旦？你看看你手腕印记，生死场九死一生，就凭严旦的仙法，怎会无事？一定是帝君救下了严旦。你看，这水里的是莲种，是帝君在为严旦种莲。这痛分为许多种，你以为相隔两界，力不能及是痛，他移情复恨，再不能还，难道就不是痛？他与你并无分别，收手吧。严旦既被帝君所救，现在应该已经过了燕王川，去了凡界。如今我们最重要的是赶紧想办法下界去寻找严旦，并非在此惹祸上身，被困在玄心崖。若不是他负了严旦，严旦又何须如此呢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我现在便去找下界之法，我必要救他。玄心崖，北冥老头赠。偃虚天宫，小人帝君赠。爱的礼物，最疼我的姐姐赠。为姐姐进仙阶刘备。严旦也想保护芷溪。芷溪，别怕，有我呢。芷溪不怕，因为芷溪要永远保护严旦。
颜丹，姐姐错了，你回来好不好？西女只系愿帮妹颜丹，无论身处何处，皆能平安顺遂，逢凶化吉。特奉上上神仙礼，愿神庙成全。好一场虚情假意、惺惺作态的姐妹情啊！你那个卑贱的妹妹勾引帝君，神魂俱灭是她咎由自取，你替她祈愿，莫不是玷污了这神庙？神庙圣洁，长师身处于此，却这般怨毒，口出恶言，就不怕造下口业，恶报得偿吗？谁给你的胆子顶撞我？我告诉你，就算你晋升仙界，也仍未低于我；就算我将你的妹妹挫骨扬灰，你仍得听从我的指令，一辈子替仇敌干活，永不翻身。竟还敢偷盗仙力！不要！记住了，你要是再口无遮拦，你的下场就犹如此平。都说四叶汉丹为上古遗族，绘制高洁，如今看来，却是姐姐心机深厚，妹妹痴蛮无知，真是丢尽了我天界的颜面。颜丹，过往种种，是我错了。我不该听信奸人挑拨，不该将我的无能归咎于你。你放心，姐姐这一次一定为你报仇。芷溪去求了仙籍官，破例拿到了叶忘川渡川者名册。芷溪性情怯懦，却如此看重仙阶，竟敢行贿赂之事。她是救妹心切，失了章法，不知仙籍官素来与您交好，会将此事抖了出来，向仙官行贿乃重罪。长氏想如何罚他？若此番出手惩戒，难保他日后不会另谋他法救人。我听闻帝君亦是日日查看叶忘川名册，想知道颜淡的近况。既然他们都这般在乎那低贱仙士，我便送他们一个好消息。你让仙籍官准备一本假名册，写明颜淡已然渡川，平安去往凡界。是。待颜淡南渡忘川，灰飞烟灭之时，我倒要看看他们是何表情。
这不是你该来之地。出去。帝君又是处理天物，彻夜未眠吗？您还有伤在身，这样辛劳会让伤势加重的。我来是有事情要告知帝君。颜丹已经成功渡川了。自颜丹跳桥后，我便托仙籍官让我可时刻查看叶忘川名录。今日我在渡川者名册上找到了颜丹的名字。往后，他应当与我再无关系了。我亦不该记怀于心，再生妄念。我只是想尽力弥补我犯下的过错，所以才带来此册前来宽慰帝君。颜丹既已成功渡川，还请帝君莫要再忧心，暂放天物，调理仙体。这也是颜丹所希望的。战后魔族无主，3界混乱，苍生不宁，须得尽快整改。帝君不过是想借此来麻痹自己，难道疲累伤重就能缓解失爱之痛了吗？够了，我自有身负之责，与他人无关。你可以走了。寄意相望，唯愿清安。请出示帝尊文牒。帝尊文牒，此乃下界天门，若无帝尊诏令文牒，任何人不得通过。请验身。小姐知道竟会显出真身，究其身份若暴露，必会引来祸事，只怕更难离开去找颜丹。看来我要另寻他法了。颜丹，我到底如何才能进入凡界？你在凡界可还好？“
禁足裁剪，云墨哥哥便昼夜不停地寻找下界之法，定是没有好好吃饭。云墨哥哥，云墨哥哥，云墨哥哥！云墨哥哥，你疯了吗？九旗割脚，犹如断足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啊？文殿一者，九旗龙角，坚不可摧，可破万物。我便割下此角，强行划破天血，便可去凡界。龙角化人，用后则散。剜角之人，灵力尽散而亡，此乃同归于尽之举，未到绝处，不可善用。云墨哥哥，你这是拿命去赌啊！无妨，我定要去找他。你现在伤得太重，若强行破戒，只怕人还没到凡界就已经死了，如何能找到颜淡？赵兰，赵兰，你帮我去破戒好不好？我不，云墨哥哥。云墨哥哥，云墨哥哥。我定会找到恢复灵力的办法。灵力尽失，化为原形，唯有九转金丹可救。可这是帝尊爱物，是他征伐多年才从一古兽那里得来，天地间唯此一例。我人微言轻，定求不来，所以，我决定今晚去玉清宫，试着偷一偷。若我不幸被抓，被罚死刑，一定要帮我把鲛珠镜带回北海，这是我唯一的义务。莫要以卵击石，我还有一个办法。请。啊，赵兰，你我虽早早定亲，父王也期许我早日成婚。但念及你我二人化形未久，便未操之过急。不想你今日居然主动提出，还让帝尊设宴证婚，与我当真是心有灵犀。你既有此心，我必不相负，我定会给你一场盛大的婚礼。众仙家，今日之宴乃龙族联姻。东海龙王之子敖轩，南海龙王公主昭兰，1000年之前来到天界修习，今有大成，
已化为人形，现在也该回龙宫开枝散叶，延续香火了。今日吾赐二人大婚，众仙共庆。多谢帝尊美意，龙族不胜荣耀。昭兰多谢帝尊厚爱，昭兰斗胆，想向帝尊求一份贺礼。昭兰，哎，天界从无婚娶之事，能够随喜赐礼，也是挺有意思的。你想要什么，说出来吧。昭兰听闻帝尊有一颗九转金丹，可提升灵力。昭兰方才化人，灵力不足，想求此物傍身。好，小小龙女时时心系修炼之事，无心甚慰。昭兰多谢帝尊恩赐。帝君，帝尊此前在瑶池设宴，未见帝君身影，为何突然光临此处？帝君这身装束，定是去魔界青云涅安流民了吧？这等苦差交给底下人去做就好，为何亲力亲为呢？魔族侵扰，姬主可有大碍？只是多了几道裂缝，我已带了天兵修复加固。只是这裂缝如此巨大，定是在仙魔大战之时，玄香以九尾蛇重击所致。不知是哪位仙子护住了机柱，便用仙法遮盖了原貌，这才未被发现。是邯郸灵力。燕丹，将此事通报出去，调查一下这是何仙所为，报与帝尊封赏。不必了。此人已不在天界，他对天界荣耀毫无兴趣，定然不远将姓名留在天册之中。告诉天使官，此事这般记载：仙魔大战。魔族欲毁神庙基柱，无名仙子深明大义，舍命相护，虽不知其姓名，然天界众仙仰其大义，心怀感恩。愿他往后事事圆满，平安顺遂。
太好了，元星之貌褪去，你终于没事了。赵兰呢？下次不要再贸然行动了，你突下决定，害的是我和昭兰。你可是我们为了救你花了多少功夫？我全然不知。你们都做了些什么？这帝尊的贺礼一收，你与敖轩的婚事便再难转圜了。你想好了吗？这婚事是父王早早就定下的，反正早晚都得结，还不如借此机会要得此物，救于墨哥哥一命。你为于墨做了那么多，等他醒过来，见他一面再走吧。不了，我怕等他醒来，我就舍不得走了。赵兰，于墨哥哥，于墨哥哥，此处可不是虚花的好地方，你们尽快，我去前面看看。于墨哥哥，你的伤好些了吗？谢谢。可是你怎么能不辞而别呢？我离家100年，是时候该回去啦。不可！你回去之后，一定会嫁给敖轩那个恶人的。你有没有问过自己的心啊？你看，我就知道你肯定没有。我记得你同我讲过，在有心事不决的时候，可以问问你的幻心灵啊。你可曾问过吗？那于墨哥哥的心呢？我已经问过幻心灵了。幻心灵告诉我，一定要划破天界，去往凡界，不惜一切代价救回颜淡。那我也做好决定了。昭兰，于墨哥哥，你听我说，想要下界，此刻是最好的时机。龙尊和敖轩他们刚从南天门离开，那边防守比平常松懈，天兵们难以顾及。可趁机打开天隙，悄然下界，我协助你。可是昭兰，此事重大，我在此处替你们望风，绝不让此处的天兵打扰你们。说好了，你一定要找到颜淡，保他平安。你也要平安。又是于墨。我说昭兰为何迟迟未跟上，竟是在与他私会。
他们要开天系，难道是想破戒私奔？绝不会让他们得逞。有龙族秘传之法反元术相助，你有多大能耐？自己受着吧。雨墨哥哥，雨墨哥哥，雨墨哥哥，你受伤了。雨墨哥哥，雨墨哥哥，雨墨哥哥，你已经受伤了，我们不要再尝试了，我们回去想别的办法，还有其他法子可以打开天系的。雨墨哥哥，我们不要再尝试了，好不好啊？雨墨哥哥，你看，天系开了。我可以下界去找颜淡了。好，雨墨哥哥，我祝你早日找到颜淡。等你找到他的时候，一定要带他来南海看我。谢谢。快去吧。再见，雨墨哥哥。反元术从未有过此等威力，它究竟是何怪物？请务必让我这2个至亲好友在凡界相逢相守，平安喜乐。帝君如何了？帝君本就精气混总，又疲乏过度，仙力大损，更是无力回天。我等只能尽全力护住帝君的仙灵，可能否清醒、痊愈，只能看帝君自己的造化了。若帝君千年不醒，万年不醒，那该怎么办啊？寻常昏迷之人，脉象一贯稳寂，而帝君仙脉躁动，许是此地有何物牵系其心，不得安宁。既有如此强烈欲念，帝君许有一日会因此苏醒。
好大一条鱼啊！你看，是啊，好大一条啊！别的鱼啊！这拿不走，这么大，好有劲啊！那边给我，那边还有，慢点，那儿也有，那儿也有。这边啊。陆明，你苦修了800多年，好不容易脱离了藏书阁，成了帝尊座下的士官，怎么还天天往我们藏书阁跑啊？今日又逢元旦生辰，每年此刻，我总是会想起往日里与他一同玩闹的日子。也不知道他如今在凡界过得好不好，有没有和雨墨相遇？我万千思绪难以平静。那你不如帮我一同整理典籍，换换心情。叶忘川的冥王刚呈上一大批文书，我们正愁人手不够呢。对了，世人皆知，900年未渡川者便会灰飞烟灭，所有人都会在7日内渡川，100年来未有例外。今日有位明差突然送上一份未渡川者名册，称天界有位仙子伴他800多年未曾渡川，特请示天庭可有特赦。看不清火焰，痛也模糊了，可心里的痛却丝毫不减。待我敢彻底丧失那日，就再也不会痛了吧？陆明，为何如此慌张？颜旦在忘川苦渡了800年，始终未过，再过几日就到900年之期了，颜旦就要死了。这下你满意了吗？怎么可能？我明明在渡川者中看到了他的名字。帝君，你醒醒啊！你若再不去救颜旦，他就要灰飞烟灭了。帝君，帝君与颜旦明明刻骨相爱，却只能分隔两地，安然销魂。帝君，为了颜旦，求求您醒来吧！止息仙子，我犯下的错，我来弥补。我绝不会让颜旦再有事的。
知悉，谢谢你。若帝君醒过来，不必告诉他我做了何事，是我愧对他们二人，不必让帝君再为此费神了。长氏，这冥王可真是位屈奉之人，年年给天界进贡这么多法器。多有何用？尽是些废铜烂铁。若不是他受了重伤，伤口经年不愈，想从天界寻医问药，又怎会这等殷勤？堂堂忘川之主，怎么会受这么重的伤？我管他是何缘由，我只知道他伤得好。一个人有了弱点，便有了用处。这是何物？极阴符。把此符放出，便可听到远处声音，与之相谈。这倒是个好物件。长氏，帝君醒了，真的。听闻帝君苏醒，我特带了护灵仙路前来探望。帝君正与他人议事，严明任何人皆不得入内。哎，银能长氏，您若贸然闯入，只会令帝君不悦，反而浪费了您一番好心。不如待帝君重回偃虚天宫，您再来探望也不迟啊。既如此，那我改日再来。还请你帮我带一句话。帝君昏迷这800多年来，银灯日日为他祝祷，还望帝君能照我一叙。忘川水，散前尘，灭心念，万年来无一例外。但踏进孤零零的一个人，在夜王川中走了800多年，这么多日日夜夜，他到底是怎么熬过来的？颜淡，他从不求升仙列位，只愿顺心而活。可帝君却为了所谓仙途，不与他相认，逼他跳了了无桥。夜王川900年不渡者，便会凌霄破散。帝君，难道你要看着他灰飞烟灭吗？离900年还剩多久？只剩3日。请帝君慎思，务必加紧营救，保他万全。我替颜淡谢过了。原来我从一开始就错了。他剜心相葬，我却从未动过他。